罗刹海市，蒲松龄。马季，字龙眉，古人子，美风姿，少倜傥，喜歌舞。辄从梨园子弟，以锦帕缠头，美如好女，因富有俊人之号。14岁，入俊祥，即知名。父衰老，罢古而归，谓生曰：“书卷书，饥不可煮，寒不可移，无而可，仍记复古。”马由是稍稍犬子母。从人浮海，为飓风隐去，数昼夜，至以都会，其人皆奇丑，见马至，以为妖，群哗而走。马初见其状，大惧，待知国中之害己也，遂反以此欺国人。欲引使者，则奔而往，人惊顿，则辍其余。久之，入山村，其间形貌亦有似人者，然褴褛如盖。马栖树下，村人不敢前，但遥望之。久之，觉马非是人者，使稍稍近就之。马笑语语，其言虽异，亦半可解。马遂自陈所自，村人喜，便告邻里，可非能博士者。然其丑者望望即去，终不敢前，其来者口鼻未至，尚皆与中国同。共罗将酒奉马，马问其相害之故，答曰：“啊，常闻祖父言，西去26000里，有中国，其人民形象率诡异，但尔识之，今始信。”问其何品，曰：“我国所重不在文章，而在形貌，其美之极者为上卿，次任民社，下焉者以邀贵人宠，故得顶烹以养妻子。若我辈出生时，父母皆以为不祥，往往弃置之，其不忍拒弃者，皆为宗嗣耳。”问：“此名何国？”曰：“大罗刹国，都城在北去30里。马请导往一观，于是鸡鸣而兴，银雨俱去。天明，始达都。都以黑石为墙，色如墨，楼阁近100尺，然少瓦，覆以红石，石其残块磨甲上，无一丹砂。时值朝退，朝中有棺盖出，村人指曰：‘此相国也。’视之，双耳皆背生，鼻三孔，睫毛覆目如帘。又述其出，曰：‘此大夫也。’以次各指其官职，率狰狞怪异，然未见碑，丑亦见杀。吾何马归，皆渠人望见之，造奔跌绝，如逢怪物。村人百口解说，世人实感摇栗。既归，国中贤之有一人，于是近身大夫征欲一广见闻，遂令村人邀马，每至一家，婚人折合户，丈夫女子切切自门隙中窥语，终一日无敢言见者。村人曰：‘此间一直几郎，曾为先王出使异国，所阅人多，或
不以子为惧。造郎门，郎国玺，一为上客，视其貌如八九十岁人，目睛突出，须全如畏，曰：仆少奉王命，出使最多，独未尝至中华，今120余岁，又得睹上国人物，此不可不上闻于天子。然臣卧临下10余年不见朝阶，早旦为君一行。乃具引传，修主客礼，酒数行，出女乐10余人，更翻歌舞，貌似夜叉，皆以白锦缠头，脱朱衣及地，半唱不知何词，枪拍挥鬼，主人顾而乐之，问：中国已有此乐乎？曰：有。主人请拟其声，遂击桌围度一曲。主人喜曰：意哉，声如凤鸣龙啸，从未曾闻。翌日驱朝，见诸国王，王欣然下诏，有2-3大夫言其怪状，恐惊圣体，王乃止。郎初告马，身为恶腕，居久之，与主人饮而醉，拔剑起舞，以眉涂面作张飞。主人以为美，曰：请君以张飞见宰相，宰相必乐用之，后路不难至。马曰：嘻，游戏犹可，何能异面目图荣显？主人故强之，马乃诺。主人设宴，邀当路者饮，令马会面以待。未及客至，呼马出见客。客讶曰：意哉，何前吃而今言也？遂与共饮甚欢。马婆娑歌一阳曲，一座无不倾倒。明日交章见马，王喜诏以经节，即见问中国治安之道。马委屈上陈，大蒙嘉叹，赐宴离宫。酒酣，王曰：文卿善雅乐，可使寡人得而闻之乎？马即起舞，亦笑白锦缠头，作靡靡之音。王大悦，即日拜夏大夫。时与私宴，恩宠殊溢。久而官僚百职事，颇觉其面目之假，所至则见人耳语，不甚于款洽。马至是孤立，陷然不自安，遂上书起修制，不许，又告修木，乃给3月假。于是乘船载金宝，复归山村，村人西行以迎。马以金资分给旧所与交好者，欢声雷动。村人曰：吾差小人受大夫赐，明日赴海市，当求真丸用报大夫。问：海市何地？曰：海中市，四海交人，集获珠宝，4方12国均来贸易，众多神人游戏，云霞涨天，波涛溅作，贵人自重，不敢犯险阻，皆以金帛付我辈，代购一针，今其期不远矣。
问所自知，曰：每见海上诸鸟往来，七日即逝。马问行期，欲同有主。村人劝使自贵，马曰：我故沧海客，何谓风涛？未及国有种门祭资者，遂与庄资入船，船容数十人，平底高栏，十人摇橹，积水如箭。凡三日，遥见水云晃漾之中，楼阁层叠，帽迁之舟分级如蚁。少时，底城下，是墙上砖皆长与人等，敌楼高皆云汉。围舟而入，见世上所陈奇珍异宝，光明射目，多人世所无。一少年乘骏马来，世人皆奔避，云是东阳三世子。世子过，目声曰：此非异域人。即有前马者来捷相及，生一道左，俱斩邦族。世子喜曰：既蒙汝临，缘分不浅。于是受生旗，请与连佩，乃出西城。方至岛岸，所其思月入水，生大骇失声，则见海水中分，亦如壁立。额堵宫殿，戴帽为梁，房林作瓦，四壁精明，剑影炫目。下马一入，仰视龙君在上。世子启奏：臣由世禅得中华贤士，引荐大王。生前拜舞，龙君乃言：先生文学士，必能牙关驱送，欲凡传笔赴海市，幸无吝珠玉。生起手受命，授以水晶之焰，龙烈之豪，指光似雪，默契如兰。生历成千余言，献殿上。龙君击节曰：先生雄才，有光水国矣。遂集诸龙族，宴集彩霞宫。酒至数行，龙君直觉而向客曰：寡人所怜女，未有良匹，愿累先生，先生倘有意乎？生离席愧合，娓娓而已。龙君顾左右语：吾何宫人数倍，扶女郎出，佩环生动，鼓吹暴作，拜敬逆之，实仙人也。女拜已而去。少时酒罢，双环挑画灯，岛生入复宫，女浓妆作似。珊瑚之床是以八宝，帐外流苏缀明珠如斗大，侵入皆香软。天方暑，则处女腰环奔入满侧，升起取出朝谢，拜为驸马都尉，以其父驰船珠海。珠海龙君皆专员来贺，征折简招驸马饮。生衣袖长，驾青裘，喝殿而出。武士数十骑，背雕虎，贺白棒，晃耀田庸。马上弹筝，车中奏乐，三日间遍历珠海，由是龙梅之名噪于四海。宫中有玉树一株，唯可合抱，本莹澈如白琉璃，中有心淡黄色，稍细于壁，叶类碧玉，厚一钱许，
细碎有浓音，常与女笑咏其下，花开满树壮泪占卜，每一瓣落锵然作响。时视之如赤脑雕镂，光明可爱。时有一鸟来鸣，毛金碧色，尾长于身，声等哀郁，恻人肺腑。声闻之，辄念故土。因谓女曰：“往初三年，恩赐见祖，每一念及，涕婴汗背，卿能从我归乎？”女曰：“纤尘陆阁，不能相依，妾亦不忍以鱼水之爱夺膝下之欢，容徐谋之。”生闻之，涕不自禁。女亦叹曰：“此事之不能两全者也。”明日，生自外归。龙君曰：“闻都尉有故土之思，结旦去庄，可乎？”生谢曰：“逆旅孤臣，过蒙忧宠，贤报之诚，结于肺腑，容暂归行，当图复聚耳。”入幕，女置酒话别，生定后会。女曰：“情缘尽矣。”生大悲。女曰：“归养双亲，见君之孝，人生聚散，百年犹旦暮耳，何用作儿女哀泣？此后妾为君真，君为妾义，两地同心即伉俪也，何必旦夕相守，乃谓之偕老乎？若与此盟，婚姻不吉，倘虑终愧乏人，那必可耳，更有一世相主，自奉衣裳，似有家阵，凡君命名。”生曰：“其女也，可名龙宫；男也，可名福海。”女起一物为信，生在罗刹国所得赤玉莲花一对，出以授女。女曰：“三年后4月8日，君当泛舟南岛，还君体印。”女以鱼革为囊，食以珠宝，授生曰：“珍藏之，术士痴着不尽也。”天微明，王舍祖帐，愧仪甚丰。生拜别出宫，女乘白羊车送诸海寺，生上岸下马，女置生珍重，回车便去。少卿便远，海水复合，不可复见。生乃归，自福海去，贤谓其已死。及至家，家人无不诧异，幸翁媪无恙，独妻已他世，乃悟龙女守义之言，盖以先知也。父欲为生再婚，生不可，那必焉，仅至3年之期，泛舟岛中，见两儿坐浮水面，拍流嬉笑，不动亦不沉，尽引之而哑然捉生臂，跃入怀中。其一大啼，似嗔生之不圆己者，亦引上之。细审之，一男一女，貌皆婉秀，额上花冠坠玉，则赤莲在焉，备有锦囊，差事得书云：“翁姑既各无恙，忽忽3年，红尘永隔，盈盈一水，
青鸟难通，结想为梦，引领成牢，茫茫阑尾，有恨如何也？顾念奔月横额，且须贵府，投缩织女，游唱银河。我何人思，而能永好？幸思及此，这赋破涕为笑。别后两月，竟得孪生，今已周究怀抱，颇解言笑。蜜枣抓梨，不母可活，竟已还君。所宜赤玉莲花，事关作信，溪头抱儿时，似妾在左右也。闻君客见旧盟，意愿思慰，妾此生不二，知死迷他。帘中真物，不续兰高，镜里新妆，酒瓷粉黛。君似征人，妾作荡妇，即志而不遇，亦何得为非琴瑟哉？独记温姑一击抱孙，曾为一敌心腹，魁之情理，亦属缺然。岁后阿姑尊熙当往临学，一进复职，过此以往，则龙宫无恙，不少把握之期，福海长生，或有往还之路。福为珍重，不尽预言。生反复行书懒涕，两儿报警曰：“归休乎？”生亦痛，抚之曰：“儿之家在何许？”儿啼，欧鸦言归。生是海水茫茫，极天无际，物还人渺，烟波路穷。抱儿返照，怅然遂归。生之母寿不久，周身物悉未愈具，墓中植松甲百余。余岁熬果亡，凌余至宾宫，有女子摧蝶临穴，众方惊顾，忽而风击雷轰，既已急雨，转瞬已失所在。松柏心直多哭，只是皆活。福海稍长，折思其母，忽自投入海，数日始还。龙宫以女子不得往，时掩护气。一日昼明，龙女忽入，指之曰：“儿子成家，哭泣何为？”乃赐八尺珊瑚一株，龙脑香一帖，明珠百粒，八宝嵌金盒一双，为嫁资。生闻之突入，执手啜泣。俄顷迅雷破屋，女已无矣。意识是曰：“花面逢迎，世情如鬼，世家之匹，举世一折，小残小好，大残大好。若公然戴须眉以游都市，其不害而走者，盖即息矣。”彼羚羊痴子，将抱连城玉，向何处哭也？呜呼！显荣富贵，当于蜃楼海市中，求之耳。